司空公，领尚书令，人臣王臣，侍中、尚书左仆射。元徽奏臣等参量衍之等义，虽为始封君子，又祭统曰：有事于太庙，群朝群暮闲在，而不失其伦，正著云朝暮，为同宗父子皆来也。言未悔及同宗，则共寺庙之辞，云未绝语。父子名崇五叔之称，天子诸侯既立无叔，及兄之父痛止寺庙。祖挑虽存，亲及弥远，告父拜见，典记无闻，思有祖迁。于上见人亲之一书，宗义于下者五福之恩短，将扬之于今。 PG 1887。 帝也，既亲而知宗三义，庶士则庙印四千，及兄尚不告闻，拜见宁荣哲玉。高祖孝文皇帝甚得玄览，施鼓励政，陪拜止于寺。